五大联赛比赛节奏越来越快，盘口的每一次跳动，水位的每一秒波动，都在传递信息，而大多数人只是在用自己的想象去填补空白。高手则早已用工具看穿背后的趋势。现在，一款真正为实战打造的智能足球预测工具正在被越来越多资深玩家使用。它不靠专家嘴上功夫，也不拼运气，而是通过大数据建模与实时算法，实现对比赛走势高达80%准确率的趋势预判，帮你从混沌中抓住高概率机会。这款工具的核心优势在于其毫秒级实时盘口水位监测系统，它能全程追踪主流机构在比赛中的让球、大小球及比分赔率变化，自动记录每一次波动，并生成清晰的监控日志。当水位突然拉升，盘口快速下调时，系统会立即识别是否为市场真实倾向，帮助你避开诱盘陷阱，锁定真实热度方向。更实用的是它的智能提醒功能，当某队持续压上，角球频发，禁区触球增多，系统结合历史数据模型，一旦判断破蛋窗口临近，便会第一时间推送破蛋提醒至你的手机或电脑。许多用户正是凭借这一信号，在进球发生前精准介入比分、滚球、大球等玩法，实现高效连红。无需全天盯屏，系统自动筛选关键场次，过滤无效信息，真正做到省时省力，决策更准。无论是五大联赛还是主流杯赛，它都能成为你最可靠的数据军师。如果你厌倦了看着像大，踢出来小，是时候让这款智能、高效、便捷的足球预测工具带你进入数据驱动的新玩法时代。